块钱电动洗脸吗？啊？是啊。10块钱电动洗脸的吗？电动啥也没有。放电的。天哪的。我不放电。天降。支付宝到账5元。天降就好了，好的，好，马上好。哇，操！真的吗？也5亿来回来了，那个过了2年。支付宝到账5元。这样子。然后我都不纠结了，爱是啥是啥。哈哈，27.85，没什么。吃啥没啥？我211的宿舍。不是985的。不是，我宿舍是2楼11号，所以我们是211宿舍的。咋了？我还光着我呢，因为我心里不好，我还挺压的。好吃，真的好吃。你要买什么酱？我反正不要辣。反正不要辣。好。微信收款5元。有点。不要辣的，上回就自己家去做。他们家味道。好了。啊，你不吃？要什么玩意儿？你不吃？你不敢吃？不吃。多喝口水。我让你们家。就拿那个。是吧？我也喝。来2个。微信收款5元。还有白开水。微信收款10元。还有好吃的，5元。想吃啥拿啥。行。啊？就是才1年多，才12年多。我都不要生菜啊。开了3次，一个杯子，一个这个。好，快把这个给那谁送过去。他路虎。谁？这个路虎。快去。咋了？那谁，刘边家媳妇儿说以后有喝完水瓶往我这儿扔啊。然后呢，拿一个水瓶，离路虎又近了一步。好嘞。马上好。有烧肉饼，有红绿灯。支付宝到账5元。拿一个我抽一点。这个是。